照，把厨房的纸巾放裁剪成跟它差不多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来制作。首先折一道凹痕，打开双面胶，粘在凹痕的正中央，粘好。剪断，反过来，把它剪开来，好，这样就制造完成。把它这个背胶撕下来，贴在你的内侧这里，固定，然后。戴口罩的时候，戴一拉，取下来一整天了，把这一块撕掉，然后干净的，里面干净的就夹在衣夹上，放在后阳台的通风处，这样子，这个口罩下一次这里就内侧就没有污染，然后第二天再一条新的再把它铺上去。又可以变成这样子重复使用。